还没消息吗？还没有消息，这都两个月了，十三还是一点消息都没有，也不知道他跑哪去了，真让人担心。你们别担心了，十三这么厉害，现在哪有人敢对付他，估计他一定有什么事情耽搁了，不好联系我们吧。欧阳，你那边怎么说？千羽嫂子，我托人打听过了，十三哥是去海峡岛执行任务，营救前阁阁主，他们阁主已经平安回来了，说十三哥中途转折去了别的地方，估计要不了多久十三哥就回来了。希望如此吧。哼，就没他这样的老板，整天不见人影，这次更过分，直接消失了两个月。对了，最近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突然冒出来那么多家族，说要我们交出美颜膏和修复药浴配方？你们都听说过这些家族吗？很多都没有听说过，昨天那个什么刘家的人也找到我了，说让我们最好乖乖交出配方，最后还是莫影阁主出面，他们才离开。这也不是个事啊，我就纳闷了，夏国什么时候多出来这么多国术家族了，以前压根没听过。先别管了，明天的工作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腾龙公司成立这么久正式开业，记者都找好了吧？都安排好了，明天咱们会当面宣布，腾龙旗下包含的所有公司，相信从明天开始，腾龙集团的名号就要在全国打响了。毕竟有哪一个公司可以做到像腾龙这样覆盖全领域呢？景少，这些人你有发请帖吗？没有啊，昨天咱们担心的事情还是来了。哈哈哈，千羽总裁别来无恙啊。刘少爷今天所来何事？我们好像没有请你们吧。哎，千羽总裁别对我抱有这么大敌意，你们开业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怎么能不来呢？毕竟这以后说不定就是我的公司了，对吧？公孙老爷子道。完了，看来今天这开业仪式是开不成了。公孙老爷子，快快里面请。公孙老爷子，您老身体还是这么硬朗，什么风居然让你从西北赶过来？小高爷在啊，你居然也赶来这里，我可是听说这家企业不合法呀。什么？还有这种事情？也不知道下面的人怎么办事的，我马上回去看看。市长，腾龙集团的流程都是你经手，确认合法合规后才批示给他们的。怎么？你懂什么？我能不知道腾龙集团都是合法的？那个公孙老爷子可不是普通人，一个盘踞西北多年的老家伙了，他那句话一出来明显是来找茬的，我不找借口离开怎么通知上面的人？看来他是嫌自己过得太舒服了，这是被人当枪使了。要知道腾龙集团可是上面人特意交代的，要一路开绿灯来着，赶紧离开吧。你们今天是来找茬的吗？你们就不怕前哥找你们？跟我们说话客气点，上次饶了你，你当真以为我好说话？一个狗腿子也敢在这里乱叫，让你们腾龙背后的老板出来，不然别怪我砸了你的公司。你们太过分了。千羽，冷静点，那个刘坤背后的两个人不简单。我的人你们也敢打？你们跑我这里来装，是不是装错地方了？十三，你死哪去了？嘿嘿，以后再解释，等我先将这帮孙子赶走再说。你就是刘坤，刘家的那个二世祖，听说你们刘家打我公司的主意，想要半价收购我的公司。你是腾龙的老板，看来也不怎么样吗？没错，我们刘家看上你的公司了，识相的就赶紧签了这份合同，将你们公司半价卖给我们。不然怎么样？就凭借你那从隐门回来的废物爷爷。你怎么知道隐门？你认识我爷爷？你到底是谁？哈，你要收购我的公司也不调查清楚我的信息，你们是蠢呢还是对自己太有信心了？少爷，咱们赶紧离开吧，对方的实力我们看不穿，对方深不可测，实力在我两之上。什么？那个既然你认识我爷爷，那今天的事情就算了，我还有事告辞。打我的人就想走？你想怎样？跪下道歉？不可能。十三，你别得寸进尺，这事情闹大了对谁都没有好处。不可能吗？那你就叫你手下抬着你回去吧。哟，给我将他打哭为止。你们两个给我看着，要是敢动一下，我可不敢保证你们少爷还能活着。十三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不该得罪你，求求你放过我吧。今天是我公司开业的日子，我不想见血，回去带句话给你爷爷，别以为在隐门那边学了点皮毛就能为所欲为，刘家的好日子到头了。公孙老头，你都这么一把年纪了，该养老了，要不是前阁提前打招呼，你对夏国有功劳的份上，你早就躺地上了，赶紧滚回你的西北去。龙天大人，看了这么久的热闹，也该出来说两句话了吧。十三，这才多久没见，你又突破了。呵呵，龙天大人，一点小突破不值一提。小突破？你现在的境界连我都看不透了，看来这段时间你遇到了某种机缘吧。我也没想到封印解除后居然直接从后天中期突破到先天后期，这还只是解除了一层封印，如果六道封印全部解除的话，对付创世尊那家伙是不是就有机会了？是遇到了一点小机缘，
我只是不小心解开了隐门的封印。什么？隐门的封印是你解开的？这太不可思议了。我说那些家族的老怪物怎么都回来了？原来是你打开了封印。对了，刘家你准备怎么处理？这要看刘家的反应了。如果他们还来找茬，我不介意找刘家的那个老怪物聊聊，他还真就以为从隐门出来就无敌了。这样吧，这事情我来帮你解决吧，你出手又不知道会闹成什么样。你帮我解决？如果我说要将刘家连根拔起呢？你也帮我？